那么企业才能够从这个股市上进行融资，嗯，才能 IPO， 嗯，那么才能够启动民间的资本。所以在这段上升的波段当中都是合理的，对企业是有帮助的。那么这是一个总体上来说呢，这个对这个市场是有好处的。那么过去说这个要挤泡沫，但是挤的这股市没有功能了，那个那一点泡沫也没有了，那股市也没了，那么中国的改革上哪儿去了？嗯哼。所以说呢，我觉得总体上来说呢快了一点，但是还是比较健康的。如果现在我们就说泡沫很多了，在挤泡沫，在打压这个股市，我们把老百姓又给扔里了。这并不是股市本身的问题，是我们自己的问题。啊，所以应该爱护这个股市，保护这个股市，使老百姓在这里头有赚钱效应。这个股市好了，中国经济就会好。好，谢谢曹老师。来，志刚兄，我们不能说这个股市好了，中国经济就会好。我觉得这个话应该反过来讲，你得经济好了，股市才能好。因为你股市反映的是企业的价值，反映的是企业的未来利润。如果说你的经济好不了，你的这个利润上不去，那你的股市涨得更再高，它早晚要掉下来。那么当它掉下来的时候，那很显然就是中国最弱势的那部分股民，你最没有信息优势，就会去找曹老师算账了。曹老师可以躲起来吗？另外我觉得就是说股市和楼市的泡沫现在是很显然的，但我觉得这个问题不适合股市和楼市的问题。嗯，你不能说这是两大杀手，因为真正的背后杀手是货币。嗯，因为你7万多亿的货币放了出来，那么这个货币要找地方，它去哪里去？如果它冲进楼市，楼市就涨起来了。嗯，如果它冲进股市，股市就涨起来了。如果将来这个钱慢慢到了大家的口袋里，大家都去消费，那么消费物价就涨起来了。嗯哼，所以我想说的是，通货膨胀它是一个货币现象，它不是一个价格现象。我很同意这个陈教授刚才的观点，你不能只看 CPI 只是最终的一个。实际上呢，把这个股市和经济割裂开来是不对的。这个刚才说了，这个上半年呢，我们货币放的太多了，而且我们有4万亿的这个计划，那么投资计划，那么主要是放给政府，是吧？放给这个国有企业，这种这个情况，这种情况出现的问题在什么地方呢？在于它一个挤出效应。实际上我们的民间企业，这个民营企业、中小企业没有启动起来，而他们呢，没地方去融资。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呢，我们应该把市场，股市的功能要搞起来，让他们从市场上进行融资。那么然后呢，我们能够进行新的投资，再启动新的经济增长点。嗯，所以说呢，股市与经济关系是非常之大的。那么到了1600点的时候，我们实际上什么都不行了，企业也不行了，一年多没 IPO 了，是吧？当然是说这个现在的 IPO 有没有泡沫 ？IPO 可能有些泡沫啊，这个一 IPO 你一下子50倍的市盈率上去 IPO 去了，然后再炒新股，所以说呢，这是我们自己制度的问题，不是股市的问题，不是股市本身的问题。就是说，当通货膨胀发展的过程当中，最后产生的结果是消费物价的上涨。嗯，你不能等到说这个病人已经病入膏肓了，你再去送他进医院，你得在他快要发病的时候就来治理他。现在你的观察点来讲，就是包括我们现在录影的同时，一下子都掉到3100多了啊。嗯，那么这种情况来讲，事实上你觉得现在这个情况来讲，就应该赶快挤这个泡沫，因为你已经看到他有病入膏肓的情况了吗？这个不能这么讲，因为所谓的挤泡沫是说不是挤股市的泡沫，是楼市的泡沫，而是你的货币政策本身要调整。你不能放这么多的货币出来，尤其你不能把这么多的货币放给国企，放给政府。嗯，这是很大问题。如果你放给企业家那么还好，企业家可以提高效率，企业家可以有创新，企业家可以这个改善这个资源配置，它可以提高效率。那现在不是这样，你现在钱都是放给政府，放给这个国营企业。嗯，它是不能够提高效率。我现在很不愿意讲泡沫两个字，泡沫两个字是很难界定的。你说香港的股市跌到5000点，是5000点吧？现在涨到2万点，7000点，涨到2万点。美国的股市跌到5000点，现在回到1万点。那你说他们有没有泡沫？由于7万亿的货币投进去以后，肯定会产生这个现象。而且你把股市打压下去，把房地产打压，叫房地产我不说啊，你把股市打压下去，真的发生通货膨胀，真的发生。我觉得现在严格说，股市是没有泡沫的。其中很重要的原因呢，一般的来说，在经济危机，特别是经济严重衰退的时候，在处于低谷的时候，一般的来说，这个我们讲市盈率，这个盈利
多数的企业都是从长远来看是处于最低位的时候，所谓的市盈率一个 P 照样不怎么变，然后一或者变了一些，但是一呢跌得更多的话，那么在这种时候市盈率30几倍是可以说是非常正常的，不代表泡沫。但是这个时候呢这个监管部门应该特别是利用这个机会，让更多的这个民营企业利用这个机会的到这个上交所、深交所更多的去上市融资。因为在过去这些年，中国的股市主要是为这个国有企业上市融资提供机会的，但是没有对于这个民营企业提供太多的渠道。就是这就为什么以前我写的很多的文章讲，其实中国的股市我的这个定位错了。不应该变成国企融资的一个渠道，一个机会，让他们垄断。必须的让这个股市呢，给更多的民营企业，给我们普通的老百姓啊，带来很多的这个创业和个人化的这种财富实现的这个故事。好，来等一下，那位小姐举了两个反对牌，我想看一下你反对的是谁。好，第三排那位小姐，请。这位老师只是在谈他们纯学术上、纯经济领域方面的一个观点。但是我想问的是，如果根据现在我们现在生活的这个中国社会的环境来说，我们可以单纯的把经济跟社会保障割裂开吗？因为这7万亿的货币放出来以后，该失业的人还是失业，然后他放到哪儿去了？谢谢。来，我来补充一下，就刚才那位女同学其实讲得非常对的，就是说因为我们说来说去哈，这个搞这一行的都是来不来就讲 CPI 哈，股票涨了多少，房价涨了多少。我们之所以今天把这个讨论的话题跟 CPI 的东西，还有这个还下面讲到的货币政策连在一起哈，表面上看起来好像跟老百姓的生活没什么关系，但实际上这个关系很大。之所以现在的这种这个天量放信贷啊，还有这个积极财政，会带来这个通胀还有其他方面的担忧，主要的原因就是它在这些钱主要是花在结构方面是很成问题的。一方面我们看到国家花了那么多的钱，银行放了这么多贷款，但是呢对于大学生来说，他们在就业市场上面对的压力这么大，并没有看到太多的这个工作，新的这个就业岗位因为这些7万亿、4万亿呢创造的太多。所以今天我们说的，如果是按照目前的这种结构去进一步做天量信贷的上涨的话，增加做很多放贷的话，所以说你的最后的推论，按照你的逻辑，接下来就是说，看到现在上半年这种天量的信贷下去，一定会造成了通货膨胀跟其他的这些负面效应。对，主要是因为所以现在在下半年紧接着这几个月当中，应该在货币政策上来采取一些适当的调整。那就在结构上要做调整，在结构上该怎么调整？还有是不是我们宽松的货币政策从此已经准备要画上休止符了？休息片刻，回到现场，我们还有一位嘉宾加入我们现场，待会见。不分青红皂白的放场的这种情况，很可能导致严重的结果。明年肯定还是适度从宽的货币政策，你只好又去卡民营企业，卡的结果就是经济衰退更严重。主要应该在信贷货币的结构上进行调整。刚才何先生和谢教授泄露了一个机密。欢迎回到一壶讲坛现场，接下来请出我们最后一嘉宾，热烈掌声来欢迎中国农业银行总行高级经济师何志成志成兄来到现场，谢谢。接下来我们谈一个话题，其实大家非常关注，也就是不管我们刚刚看的是这个通货膨胀的担忧也罢，或者是物价水准到底会什么样的波动，其实都跟政府的宏观调控、它的货币政策未来的走向是有关的。而就在这个礼拜当中，我们也看到了相关部委它有表态，到底该怎么样来精准的来解读相关部委的表态呢？请看。好，我们先来看中国证券，有人讲说当前宏观政策取向哦，这包括国家发改委、还有财政部、还有央行三个部委在最近表态，当前宏观政策的取向不会改变，将继续保证资本市场的稳定发展。通常呢，这句话第一句话大家都不会看的，是看下面。好，央行副行长呢苏宁就指出，所谓动态微调并不针对货币政策的取向，而是对于货币政策的操作、货币政策的重点，还包括力度节奏。下半年央行不会采取规模控制的办法来控制商业银行的贷款的规模，也并且表示中国现在还不存在通胀的问题，因此货币政策的方向不存在变动的内在的